好点嘛，卖好点啊。希望可以啊。我给毛的要起球。不用。我把的衣裳多点。多点还不吃。不能没得南瓜不用钱呀，我给3元钱就好了。我给3元钱啊。我这点我就没了。我是网买的东西，我是网买的。网买了。主要你看。这2天我们山里面气温变化好大呀，今天就非常的冷，一个不小心就鼻塞就着凉了。我要去前面去挖点3叶青。像我感冒不是特别严重，我都家里面淘2个3叶青吃就好了，特别的管用。这片就是我们家种植的3叶青基地，我找2个大一点的。就是3叶青了，3片叶子的。像我们山里面温度还是很低，其他的还没有开始长出来。像这种的下面就会有块茎了。我们山里面这个是防野生种植的，所以都和那个草杂乱无章了，不知道哪个是哪个了。这个藤就是这个无纺布袋里面的，把这无纺布袋拿出来就行了。哇，这么大个啊！天哪，一打开就有惊喜了。你看，刚刚打开就挖到一个这么大的，这个呢我们已经种了有4年了，马上就可以产出了。没想到一打开就这么大个了。你看，我们浙江当地品种的3叶青就长这样子的，像长到这么大，它的成效就非常高了。有的地方的品种会长得像地瓜一样大，但是那一大袋还不及这一小个呢。像这个无纺布袋里面肯定有非常多。哦，你看又跑到，哇，又找到这么2个好漂亮的。虽然我平时呢就吃这么1个就够了，但是呢挖给大家看一看，看看是不是非常的漂亮？这个小叶让它再长一长。哈哈，你看这边又挂了一个，你看这个像小葫芦一样，全部都挂满了。在我们这边啊，还有一个当地的土花叫金丝雕葫芦，看像不像一个葫芦一样，连起来了。好了，像我吃的足够了，其他的就养在这地方，让它继续再长。好了，我洗吃下去，应该明天很快就会好了。我这样洗好就可以吃了，用开水洗了一下。嘴巴已经一点味道都没有了。每日吃下去，第2天喉咙就没这么痛了。